你看我买的牛骨头。哟，妈，怎么又买这么多牛骨头呀？我看你最近都憔悴了，我给你熬了牛骨头汤给你喝。嗯，熬好再下点面条吃。好，我给你做骨汤牛肉面吃。好，亲妈，我也憔悴了，你多熬一点，我也喝一碗。好，我给你养了200斤。哦呦，那我都成猪了。妈，这牛骨头一点肉都没有，咋又买那么多？这都没法吃啊！没法吃，你不吃，屎还怪多嘞，滚！咋弄的？我咋又惹你了？你看你从云南回来以后，饭也不做，小孩也不带，你媳妇还得带俩，还得做家务，你怪得闲了，还有时间去钓鱼？那带俩还能多累啊？哎，跟你爸一个样，一点都不开窍，去钓鱼去吧，别回来吃饭了。我这牛骨头我给你摆绝。阿妹，宝宝乖不乖呀？乖呀。来，给我去倒。你不去钓鱼了吗？不去了。阿妹，给我来拖把，你腰不好。好，来，快递也给你拿回来了。这是你买的什么护肤品啊？ SKL 的神仙水护肤套装呀，为了出门旅游专门在得物买的，中药套装带出门方便。这个牌子我知道，可贵了。不贵，我在得物买的很划算，这个4件套到手才200多，里面神仙水、面霜、轻盈露和洁面都全了，而且是专业鉴别过，保障是正品的，日常用也能用很久。那真的很划算，你告诉我怎么买，下次我送你。点我评论区置顶链接，打开得物就能买同款，还有机会抢到1000元无门槛优惠券呢。好，我一会就去看看。嗯。哟，你们去钓鱼啊？我开窍了，以后不去钓鱼了。开窍了，开窍了，好，开窍了，我就给你做饭去。先给他焯下水，来点葱姜、料酒，盖上锅盖，开了捞出来给他洗洗。好，你离远点，别烫了你。好。干一大锅，葱姜，倒点高度白酒，好，盖上盖子，给他熬个1天1夜。好，小东你去睡觉吧，我来看着。好，那我走了。好，哇，可以下面了。老表，走我钓鱼去啊！昨天叫你去，你就没去啊？哎，不去了，不去了。你吃饭吗？没有嘞。走，先来俺家吃碗面条。好，那我吃碗面。啊，老郭，面条给碗吃来。你又来找杨明明钓鱼来，跟着？啊，昨天找他就没去。天天钓鱼，怪不得找不着媳妇。这锅有没有媳妇有啥关系啊？钓鱼的你可能找个媳妇。啊，这样的吗？那我不钓了。给呀，这个虾给你吃啊。好啊。嗯，这骨汤牛肉面做的怪好吃的。好吃吧？好吃，下次别来找我钓鱼了啊，还没有时间。好，那我也不去钓鱼了，我得赶紧找媳妇儿。